你可以跟我交往吗？这东西成本不到一块吧，220元，感觉自己被坑了。你爱的人做什么东西都是对的，正中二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红兄弟，我是我唯，欢迎来到红兄弟开箱频道。爱这个字呢，我们从小学习到大，还有不同阶段的不同的感受，以及你会爱不同的人事物。有人说，我可能爱我的家人，爱我的朋友，爱我的爱人，爱我的另外一半。有人说我热爱爬山，热爱运动，就某件事情。那我可能热爱某个东西，可能是我的珍藏，我的收藏，或是我爱我的猫猫狗狗。所以呢，我觉得时时刻刻表达爱跟珍惜，这是一件事情是非常重要的。所以呢，也刚好正逢情人节，2月14号，将近，我们来开箱的就是我们的告白神器。大部分人听到告白这个字，是都会觉得说，好像是那种很哈兹卡西要去跟另外一半告白说，你可以跟我交往吗的那种概念。但是我觉得表达 I love you 这件事情，它是可以对各种人事物的。好，所以呢，今天这1、2、3、4、4样东西，我们来实测一下能不能直接爱到人家心坎里。Let's go。第一项是我们的告白 QR code。天哪，这个东西超级无敌科技化，因为现在不是很多东西都是要扫 QR code 嘛？无论你现在去外面餐厅吃饭，现在有超多餐厅都是扫 QR code 点餐，就节省那个人力成本，这样服务生也不用那么辛苦。而且这个是我刚摸了一下的质地，看了一下这边有一个薄膜，这是纹身贴纸，它可以纹在身上哎，然后它就直接可以扫，也可以直接那种你剪下来粘在某个地方，然后它呢最主要的功用其实是纹身贴纸，你可能就纹在你的手掌心，然后说来拿出你的手机，打开智慧镜头扫我的掌心吧，然后你就可以对它表达爱意。但不能怎样，我们今天没有要把它纹在身上，我要来直接扫一下这个告白 QR code 里面是什么样的内容。这一张呢，3份是15元，你可以表达3次爱。那我们现在呢，打开我的智慧镜头 ，QR 码文字 ，I love you， 就这样子，什么意思？它是一个文字 QR code， 对耶。我以为他会跳出什么告白的那种动画，你知道吗？等一下，这个东西成本也太低了吧？这东西成本不到一块吧？他设计这个东西甚至不用设计，他扫出 QR code 之后会跳出的网页，一个网页都没有，它就是一个扫码图像文字 QR code 下面呈现了一个 I love you， 他甚至不会跳出一个大大的 I love you， 没有哎，他就是简单的搜寻结果 I love you。这样我会觉得，我如果被这个东西告白，我会觉得非常没有诚意，宁可就是发一则 line， 发一则简讯，告诉我说我爱你哦，还比较诚意。下一项，再来是我们的胸前爱心灯，这个话呢要价220元，最好可以让我好好的告白到哦。它叫什么？哦，它是发光的心。什么意思？这个质感超差哎！你们可以看到吗？这个质感上面超多刮痕，刮痕就算了，还脏的。然后重点是啊，他再要让你挂在胸前，对不对？他给了你一个回纹针，到底你不是卖了220吗？好，我先把这个电源拔掉，然后我把它电源打开。嗨。我们把这个控制器的部分拿出来，然后往身体里面一投，这个比较像那种情境剧。我在这个场合里面就遇到所有人，我的心都没有亮，但是当我眼睛一看到你的时候，就会叮。那我看别人没了，我看你，我看别人，我看你啊，你离我越来越近了，你越来越近，我的心跳越来越快。这什么啦？正中二哎，而且它的那个亮红的那个发光区域非常的不均匀，感觉很像一颗屁桃。对我而言，我这个角度视角看下去，比较像一颗粉红色的桃子。它底下这边根本没有灯哦。哎，220元，感觉自己被坑了。而且它没有任何的就是开关是让你可以一直长时间亮着的，也就是说呢，你希望它可以亮着的时候，你就必须要一直按着它，它才会亮。它没有任何一个方法是可以常亮哎，没有，完全没有哎。送大家一颗小星星，请大家为这部影片按下你的小星星。叮，下一项，心碎了。下一项是我们的投影项链，怎么听起来很魔幻？然后它的要价是129元，其实还行啊，扣完之后它就长这样子，哦，帅不？哇！
对哦，反正它就长这个样子。然后呢，你要投影的时候呢，你甚至没办法直接在胸前投影，可能会先把对方勒死，所以还是得要拿下来。你就会跟他说，它不只是项链，它还有另外一个功能哦。这时候请大家拿出你的手机啊，打开你的手机相机，并且哦，有哎，有东西哎，各位观众看到了吗？天哪，哦，里面有很多国的我爱你的语言，我目前看到有韩文、泰文啊、中文啊、英文啊，然后甚至有一个爱心在那边。原来如此，哎，露眼也行哎，只要你这样透光，你就完完全全可以看得到里面的东西。这是一个小巧思的概念，只不过我来问一下各位观众，那你的男女朋友送你一个这个，然后叫你就是透过这个里面看说，这里面就是我对你的爱。你就这样看，你会开心吗？就他送你的一个小小的生日礼物，我可能会觉得，好了，一试的开心一下。哇，你真好哎，好浪漫哦！你的意思是说，你爱我都存在这个小小的项链里面吗？大概是这样子吧。我觉得可能对方会先傻眼比较多一点。心碎，太像。下一项是爱心融合魔术，相信呢变魔术讨人家欢心是一个非常古老到现在的一个小技巧。那么魔术变得好的话，确实可以让人家觉得很厉害。但像这种我们这种门外汉，要拿这种魔术道具来变魔术，有可能会弄巧成拙，但有时候也不妨也是一种小可爱的感觉。然后这一份的话有两张这样子的爱心牌，然后是99元，哦，蛮不便宜的。我们就是买它的智慧财产来。这要怎么变呢？你要先做事前准备，请你先把它剪开来。它背后呢，这边有一条线了吗？把它剪开。剪开完之后呢，请你把这一个折起来，把两张牌粘在一起。跟他说 ，baby， 你看这边是两张二哦。然后我现在把第一张二给折起来，看好了，请你闭上眼睛，吹一下。我们两个就合为一，变成两张二了呢。你看，你的心跟我的心就连在一起喽。然后最后还是一张小爱心。天哪，好油哦！其实我觉得蛮可爱的，他就是把最后把这张牌给藏进去的概念。那本来就长这样子嘛，只是这个有一个小 bug， 就是一般的扑克牌哪有那么少张啊？就是你这样子拿的时候，人家一般人都还会觉得说你在干嘛？你明明就已经是一半的扑克牌，超明显的啊。但最后他就是要你藏进去，然后打开来说噔爱心。但有时候我们只是为了要告白那个氛围跟那个气氛，我们就不讲究他的魔术原理，或是他魔术来变得精不精巧了，对吧？有时候我们只是情人做什么都是对，你爱的人做什么东西都是对的。那不然怎么样？情人眼里出西施，这个告白小物一样，我觉得心碎指数可能也有3到4颗星。今天很荒谬哎，来。颁奖时间，好的，最后呢，我觉得以上几项都是有点偏向那种小可爱的那种路线，比较不是真的是那种浪漫，就是这几样东西完全没有帮助你增加浪漫的这个氛围，好不好？就是有点类似你想要逗你想要表达爱的那个人有点开心笑一下，觉得说啊你怎么这样笨笨傻傻的那种概念。所以我要荣登第一名的就是，我认为真的应用在生活上面，有可能会让人家觉得啊真的蛮可爱蛮好笑的，不会很尴尬的，可能就是我们的胸前爱心灯。虽然它真的蛮笨的蛮好笑的，而且你可以就是像我刚刚那样子玩的嘛，我看到你就亮了，然后啊看到你心跳加速了。就它还是有点可爱的成分在，所以我觉得如果真的要以告白申请，以上都跟不上榜，真的要告白就真心诚意的把你的话讲出来，好不好 ？OK， 那么呢，还是跟大家说，表达爱是无时无刻。也许你在看完这支影片，如果你是在外面生活很久没有回家的话，传个讯息给你的家人，或者说你很久没有见的好朋友、好兄弟、好闺蜜，传个讯息，或者哎，也许要约他出来吃饭了，出去玩。还是说你跟你的情人，你情人可能现在上班在忙，发一句上班加油，他会很开心的。其实我觉得爱，它就是一个在不是在特定时间你要释放大量，而是在平常时间细水长流，好不好？一个小举动，一句话就可以让人家感觉到满满的爱哦。祝大家就是都可以充满爱，好不好？朋友们好，记得订阅、分享、开心男主 Instagram， 大家下次见啦，拜拜。